今天我们就讲一讲立体声跟杜比音效的区别。立体声它是 LR 左右两个声道，咱们现在手里面，你看这个就是一个立体声，我们在说话，然后声波放大，是不是？这是一串。那我们现在把它变成杜比，就变成一个3维的，是这个样子，多了一个 Z 轴。那这个就是杜比音效。杜比音效的话，可能飞机在头顶上飞，这边是一串声波，从这边飞到这边，这边又是一串声波。OK， 那我们的环绕，这是从这边来的，它是从这边一串声波，然后跟我们的右边一串声波，它是连在一起的，它是立体的。那这个就是一个2维的立体声，3维的我们叫动态音频、空间音频，这样子叫空间音频。